这是苏泊尔的一款真空吸尘器，型号是 DCS01-22，电压是21伏的。现在点击开始按钮是能够正常启动的，并且也能够正常充电。它的故障原因就是由于现在使用时间比较短，充满电之后只能使用几分钟，所以说想做一下电池组的扩容。测试充放电没有问题之后，就可以将锂电源的部分给它拆解出来。首先在这个底部有6颗固定螺丝，需要将它们依次拆解掉。要注意一下，在这个外壳的内部还有2颗隐形的固定螺丝，一会儿也需要拆解。底部标签下侧有1颗固定螺丝，拆解掉之后，外壳就能够打开，看到里面锂电源的部分。将这个内壁的外壳轻轻的向外掰一下，里面2颗固定螺丝就能够看到，之后将它拆解掉。松开之后，锂电源就能够与外壳进行分解了。这里有2个排线，颜色不一样，还有2根红色和黑色的线是电机的供电线路。将锂电源拆解下来之后，需要将这个锂电源外侧的轻颗纸给它拆解掉，然后我们看一下电池组与保护板进行分离。这块锂电源使用的是一个5串的电池组，满电电压是21伏左右。拆解的时候，因为这个充放电保护板没有断电保护功能，所以说这些连接镍片可以任意的拆解。但是现在电芯都是好的，在拆解的时候一定要避免触碰到其余的电池组，造成一个短路的现象。将连接镍片都拆解下来之后，接着拆除掉充放电保护板，然后打开电池组的支架。我们需要找来5枚匹配好容量和内阻值的新动力电芯，在电芯的正极贴上轻颗纸。这里使用的电芯是2000毫安时容量10C 放电倍率的，用在真空吸尘器上没有问题。按照原来电芯电极的方向放置到电池支架上，之后剪取连接镍片，准备对电池组进行一个5串的连接。主镍片使用的是0.2毫米厚、7毫米宽的镀镍钢片，电池支架上都标注了连接镍片的形状和位置，直接用点焊机进行一个点焊就可以。这就是一个简单的5串电池组，并没有进行一个并联连接，所以说焊接起来还是比较简单的。做好电池组之后，接着需要处理一下充放电保护板，将充放电保护板焊孔中我们刚才残留的连接镍片以及焊孔中的焊锡都需要给它清除掉。处理好充放电保护板之后，需要看一下保护板中焊孔的尺寸，注意一下它的中间电压检测镍片以及董正负极的连接镍片。中间电压检测镍片使用的是0.15毫米厚、3毫米宽的镀镍钢片，董正负极连接镍片使用的是0.2毫米厚、7毫米宽的镀镍钢片。按照电池支架上的形状焊接上这些董正负极的连接镍片以及中间电压检测镍片。焊接好连接镍片之后，将连接镍片向内剁一下弯折，然后就可以将保护板与电池组的连接镍片进行一个插装了。保护板上有一个 B 减点，对准的是电池组的董负极， B 加点对准的是电池组的董正极。焊孔中的焊锡如果没有清理干净的话，新的连接镍片由于比较多，就很难插入到焊孔当中。注意一下，保护板与电池组进行连接的时候，董正负极的方向千万不要给它装反了，装反的话会直接烧损保护板上的元件。经过多次清除焊孔中的焊锡之后，保护板终于与电池组连接到了一起。接着就是用剪刀将多余长度的连接镍片给它剪切掉，然后用电烙铁加焊锡将这6个焊盘的位置给它焊接牢固。一定要使用品牌好一点的焊锡，并且不能出现虚焊的现象。全部的焊点都焊接完成之后，就可以找来一个21伏的充电器，插上之后如果有充电电流，基本上就没有问题。然后就可以将这个锂电源重新给它贴上轻颗纸，装回吸尘器了。安装的时候注意各个线路不能给它装反，之后点击开始按钮，发现能够正常的运行，没有太大的问题。接着就是按照拆解时候反的顺序，将锂电池组重新固定到外壳上。首先固定内部的2颗隐藏固定螺丝，然后是外侧的几颗比较明显的螺丝。安装好了之后再实验一下，点击开始按钮能够正常的运行，然后再找来原装充电器，接上充电指示灯点亮，再看一下多功能表，充电电流0.4安左右。这样这个苏泊尔的真空吸尘器续航时间短的故障就解决了。故障原因就是由于电池组使用久了之后容量降低造成的。那好的，这期就到这里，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我们就拜拜喽。